啥？嗯？你是怎么认识这伟哥的呀？你帅哥多牛啊！这江北市有头有脸的人物，谁不认识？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也只有你，我才能跟你说实话。有一哥们呢，老来网吧上网不给钱，那个听说是跟伟哥混的，我一看惹不起，就认他做哥了。那个后来他就把我拉进了一个微信群里，他是群主，只要伟哥这边有什么事儿呢，他就在群里打招呼。我这也是第二次。说半天伟哥连你长什么样都不知道啊？怎么就不知道了？只有这一仗干成名了，不就认识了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一会儿你就使劲的往前冲，争取一仗成名。以后咱们俩就跟着伟哥混了。您的吃不饱也饿不死的工作甭干了，知道吧？行，一仗成名，妥了。不是，拿出点气势来。嗯，高总。嗯。白队长，你找我。刘子光，我跟高经理商量了一下。一致认为你不太合适现在这个岗位，所以呢，从明天开始，你就不用来了。我违反了公司哪一条纪律？纪律？你小子还好意思跟我提纪律是不是？你殴打人家冯业主的时候，脑子怎么没有想过纪律啊？严格遵守保安工作条例，思想业务素质过硬，敢跟坏人坏事做斗争，负责管理区内所有的秩序。如果发现有人进行危险活动，立马进行制止。你这胡说八道什么呢？《至诚保安工作条例》第七条。第七条？你小子跟我背课文呢？我告诉你，别拿那些死规矩来跟我狡辩。你打了人家业主就是不对，马上给我走人。如果你发现所有的制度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向上级反映。我还在执勤，恕不奉陪。你来劲了是不是？冯二代这一群人来了，广哥，你赶紧躲躲吧。躲？往哪儿躲？他躲了，我们就得遭殃。那些人在哪里？就在门外。来了是吗？嗯。就一个人？真不怕死哈？走吧。走。走啊！走。你这人你怎么还走不动道呢？这你慢一点，那么多呢。不说了一仗成名了吗？一仗成名了，你别怂行不行？不是谁怂了啊？你一仗成名，不是我一仗成名。你别废话了，赶紧撤去。你看，这人是不是有点眼熟啊？谁呀？光子。谁？痨病鬼刘子光。我带的。不可能。不死了吗？是死了。那你看看，像不像？这个皮带也不错嘛。是有点像的。不是那。打不打？保安。打啊！打个屁呀！万一真是光子呢？你连光子都打？你确定就是光子吗？我不确定啊！你不确定，那怎么办？报警！啊？先报警。说了，快！今天要。喂，小赵，我跟韩队在外面呢。聚众持械斗殴，我们马上赶过去。什么事儿？去至诚花园，那里聚众械斗。Oh,